Hello， 各位观众们，大家好，我是海豹。那我们今天要讲解的是官方以前送的天使之翼跟现在送的风暴勇士有何差别。那我们在那之前先讲解风暴勇士要如何改装吧。那我们现在来到了风暴勇士的改装画面，那可以看到的是只有涡轮有双支线可以升级，那其他的话都是只有单一支线，所以只要直直升到底就好。那我们看一下涡轮的双支线，在左边的涡轮可以看到的是小喷时间的增加，那在右边的涡轮的话可以看到的是小喷最高速度的提升。对，那我们就带上左边的涡轮，然后看一下比赛数据吧。那我们在荧幕上可以看到的是改装涡轮，左边的话平跑是 194.8， 小喷最高速是 234.9， 那 CW 喷是 278.4， 那 WCW 喷是 282.4， 那 CWW 喷是 298.4。那我们现在来看改装涡轮右边的数据吧。涡轮右边的数据，平跑是 194.8， 小喷最高速是 235.3， CW 喷是 278.5， WCW 喷是 282.6， 那 CWW 喷是 298.8。那如果单看数据的话，右边的涡轮会比左边的涡轮还要好，但是左边的涡轮多了一个小喷时间的增加，所以还是改左边的涡轮会比右边的还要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讲解风暴勇士跟天使之翼的差别吧。那我们先来看的是两台车的6维性能图。那在左边的是天使之翼，右边的是风暴勇士。那两台车的图表几乎是一模一样啊。那如果眼尖的观众应该可以看到的是，天使之翼的耐撞比风暴勇士多了那么一点点。对，那就只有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差异，那其他地方应该是看不太出来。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其他的差异吧。那我们接下来看天使之翼的数据方面，那它除了平跑是跟风暴勇士一样之外，其他的数据都少风暴勇士 0.1， 所以几乎也是没什么差。然后在手感方面的话，两台车也是几乎一模一样的。那毕竟两台车都是官方送的 B 车嘛，那也不用太计较两台车的性能跟数据为何差不多，那就当做是天使之翼的副科。那如果你先前就有获得天使之翼的话，那就可以不用去升这台风暴勇士了。那如果你觉得这台车比较帅的话，也是可以去升的啦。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啦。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帮我订阅、分享、按赞。那如果想持续追踪我的影片的话，也帮我打开小铃铛。那我是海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